好，下一位远道来自国外的客人呢，是一位绝世大美女，而且她的国家呢，是我们中国丝绸之路经济带上的一个国家，也是我们中国的好邻居。让我们掌声有请来自哈萨克斯坦的热尼亚。 你好，各位前辈，大家晚上好。你好，请这位姑娘您自我介绍一下。我是来自哈萨克斯坦，今年我25岁，练巫术6岁开始。你今天这身造型是《倩女幽魂》不是就是《白娘子》还是为什么你会这个造型出场？因为我很喜欢小龙女。哦，小龙女。 你把白娘子、倩女幽魂都猜了一遍，没猜小龙女。哦，原来是小龙女，你很喜欢小龙女。对，不要说了，我懂了。你喜欢过儿，对不对？今天我们只有将就给你配个翻儿。你看我长得像不像过儿？你小只雕。你好像不知道谁是过儿是吗？你只知道小龙女。对。啊。<笑> 其实杨帆刚才有个重要的信息，你忽略，他说他6岁就开始学中国武术。对，哎，他之所以喜欢中国武术，是源于他在哈萨克斯坦的时候看过一部中国电影。对，少林寺，因为我特别喜欢李连杰。你会在我们身上有谁看到李连杰的影子吗？我觉得不好意思说，好强人所难哦。身体谁素质比较好一点？四个人当中，谁的身手会更好一点？ 这些，怎么看？我可能看着比较灵便，怎么人家帆哥身体就不好了？因为我这身穿的像雕。那我们试试呗，来两招。你看着他们啊，瘦子，黄金乐财团派出一号，那给一个身体最好。就是您需要做一个马步，你需要我扎个马。 然后呢？这推，哎，然后规则是什么？看谁先跪下，对吗？哦，黄金乐财团的成员现在就可以猜了，肯定猜女士赢啊！我觉得这个时候我一定不会支持你，你肯定会输。嗯，三哥，最后一票了，我看好你，先输。Round 1。 我都快站不住了。 他这个其实挺考验耐力的，今年25岁，6岁开始习武啊。对，你别看他，对啊，金发碧眼，但是他的，他赢吧，他赢吧。哎，于浩，你说实话，你是故意让的还是真的？我是稍微让一点，但是他腿上有力，稍微让，稍微让一点。你是女孩子嘛，对吧？就咱这稳当劲儿，你看这。我觉得你在吹牛。 其实从卢鑫的眼神当中，我看到了一丝怀疑，因为你太了解你的搭档，他有演的成分。卢鑫来感受一下。没有，来，只要是用他那个膝盖来那个力量来顶啊。我是小北这个外侧，两边肉。热尼亚的这个裙子啊，其实挡住了很多，我们看不太清楚。其实是有爆发力的。卢鑫他不需要手上的动作，我给自己借点力。 来，这不，来，咱一二走啊，一二三，走你，走你，抽筋了。我们还有一个力量可以展示，是吧？除了弓步，还有站桩，站桩。哎，等等，站桩哈。注意看热尼亚，他的这个戒指，他是戴在了这个手上，说明他还是未婚。哦，加油，兄弟。 对，人家把手露出来。一号也是练家。哎，哦，没人告诉我还能松开啊！兵不厌诈，兵不厌诈。来，有请卢鑫，卢鑫出场。哎，不，您应该得这样。卢鑫是用手，不是用头。现在不是拜高堂的环境。扎住，扎住，扎住！想他会松手啊？ 哎。<laughs> <laughs>
不信，控制一下自己。咱们是互动，不带碰瓷了。是，你那讹人家你。我没想到他使钱劲儿他那么大。哎，其实第一项这可以说是力量的展示，第二项其实是技术型，而且刚柔并济。其实热尼亚他是有学中国的太极是吧？太极，我妈妈是我的教练，她练太极，她教我太极。所以说热尼亚他其实是有点太极的功夫在，四两拨千斤。这刚刚就是推手，就是太极的推手。对，来，掌声送给二位。对，好。妈妈什么时候和中国的太极结缘的？妈妈什么时候学的呢？在哈萨克斯坦，我们没有那么多人谁喜欢武术，就是没有那么多人谁练武术，所以我妈妈开始跟我一起练武术，因为想帮助我了解武术。哎，你爸爸会武术吗？爸爸不会。那爸爸好可怜，在家里。你有受过伤吗？有，有一个股四头肌断了。然后做过手术，没有做过一些康复，直接开始训练，然后再一次锻炼。现在好了吗？还是疼。是在哪块啊？股四头肌是这个部分，腿。你是练什么动作的时候这块会撕裂啊？我们练很长时间，一得到那个疲劳状态，然后就是还是接着练，然后速度一摆腿，然后断了。哇！所以你们两个人庆幸嘛，多亏受了伤。是，要不然一个摆腿我们就出去了。现在在中国是学习还是工作？没有，我学习。还是我是研究生。哦，是什么学校？我学习在北京体育大学，我的专业是物理学。生物力学。哦，怎么用这个骨头啊？哪块用发力啊？较力？因为我也是体院毕业的。我做一些研究。关于损伤，哦，我知道了，因为练武术经常受伤，所以得自己会治自己。对，我想问的是，你现在你学的这个专业和你从小学习武术到现在为止，你有男朋友吗？你？没有，可能就是因为学的这个专业的问题。你喜欢中国男孩吗？喜欢。谢谢。是这样的。你喜欢中国男士身上的什么样的优点特点？你是比较欣赏的？我觉得我需要一个人，谁能保护我？保护，让你有安全感。安全感。哇，你这么高的功夫，还需要别人保护你？哎，反正我们都没有机会了。你的理想是什么，热尼亚？我喜欢带小孩练武术，所以我想让别的小孩跟我一样的。了解中国的文化，了解武术，我想教他们，这是我的梦想。真好，特别棒啊！热尼亚，接下来在一百秒的表演过程当中，将会给大家带来武术。围绕着他的这个才艺，我们也准备了三个标签，乐财团成员可以选一个，请看大屏幕。古墓派，金鸡独立，卧虎藏龙。来，这次由玉浩来选择，因为热尼亚看好你应该是会功夫的中国男人。三个里边我决定，陆欣你选哪一个？我让我选的话，我肯定会，你说呢？我选金鸡独立。金鸡独立，我也选金鸡独立。对，这个比较好考核吧。对，现场就可以来一下。哦，金鸡独立是一个技巧的展示吗？对，没错。哦，哇，可以拉那么高啊！哇哦，而且不要忘了受伤的腿，有两下，没错。请投票。算你们识相。这样的一个外国的美女在学习中国武术，还要准备去传承中国武术，我觉得不管她一会儿的表演如何，因为我跟她交手打不过她，所以我一定要过。就是这样一个舞台上的强者，坐在台下可能也不会有胆量给出其他的答案。做好准备了吗？好，来，请说出我们的口号。是镜子总会发光。好。本栏目由墨娃日化独家特约播出，炫彩墨娃。黄金一百秒，计时开始。
着习武，所以在舞台上非常的自信。哇，真功夫！真是从这身手来看，不敢相信这是一位外国朋友，来自哈萨克斯坦的热尼亚，25岁，6岁开始学习中国武术。一招一式都非常的到位，哇哦，金鸡独立。帅气啊！好帅呀！挑战成功！把热烈的掌声送给热尼亚。其实他在讲自己的故事的时候说过，自己曾经因为练武术受过很严重的伤，但是功夫不负有心人，热尼亚带病坚持练习，也取得了一些非常好的成绩。热尼亚在2009年的时候获得了第5届亚洲青少年锦标赛的冠军，2010年的时候获得了第3届世界青少年武术锦标赛的冠军，热尼亚在2008年还参加过我们中国的北京奥运会。我想对热尼亚说，你是6岁的时候因为中国武术和中国文化结缘，我希望你26岁的时候能够在中国找到属于你自己的姻缘，祝你幸福，你懂得。在你的表演的过程当中，100秒我们究竟现场有多少位观众在支持你，好吗？来，请看大屏幕。哇哦，146位，哇，厉害了，真的很棒。来，谢谢热尼亚给我们带来的精彩表演。当然啊，黄金乐台团的4位成员也全部猜对了，这个时候我代表热尼亚送上一句，算你们识相。谢谢你，加油。梦境。